奥利奥梅龙瓜2块，帮忙打包，这位姐姐的齐了，谢谢支持。你好，装这个吧。您这要哪个口味？来，这个吗？榴莲、梅龙瓜、梅龙瓜，就用这个盒子啦。好嘞，一个梅龙瓜，谢谢支持。一块梅龙瓜打包到您这边了。你好。再来榴莲是吧？再来榴莲，我这正好。好，稍等一下，姐。没事，没事，25。是的。梅龙瓜、榴莲2块。您这边是哪个口味？一个柠檬，一个栗子。用这个了啊，有35的，我会告诉你。2块是50。柠檬、栗子，先用这个粉色的吧。你好，顾客取消支付。好的，祝您生日榴莲。好，谢谢。天津银行收款50元。榴莲单放啊，3块啊，有一块是85。榴莲，好，您这3块齐了，谢谢支持。今天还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口味，还有7个口味的提拉米苏，做了71盘，姐妹们，咱们就先用这个吧，先用这个本色盒子吧。有那个榴莲的，我会告诉会计师。多好，今儿终于购卖了。哎，终于购卖了哦，还有这几个口味呢，问题不大。购卖除了那一定要打车。前2天姐妹们不够卖，往回跟做贼的是一样，一会儿往外边瞅一趟，回来劝顾客你没有了，不见一排了，今儿终于够了。你好，还有榴莲、梅龙瓜、栗子、芋泥、飞椰拿铁、茉莉柠檬，还有开心果这些口味。好嘞，开心果。有。这个是梅龙瓜的，这个是开心果的。不是开心果酱，上面是树莓，还有开心果碎，也要一块。好嘞，你吓我一跳。我这有一8粒。绿色的，你说是8粒？姐这也是一块开心果啊，谢谢支持。你好，还有这些口味。这个栗子，好的。喜欢看的朋友们可以左上角点点关注哦。来个梅龙瓜，天津银行收款栗子梅龙瓜25元，2块50，谢谢。这边打一下，还有这6个口味，5点半。可以邮寄吗？没法快递，没有办法快递哦。这边建议就是有时间来天津旅游的话，可以来尝尝这儿的提拉米苏。新鲜的好吃，来一个啥的姐？好的，榴莲和柠檬。哎，60。离这不远啊。哦，行，5分钟。好，榴莲、柠檬，姐这2块齐了，谢谢。没错，这样。啊。天津银行收款60元。后面那块拔了，给会计留样吧，姐妹们。给他留样吧。你好，还有这6个口味，哪个口味？青提没有了，就这桌面上6个口味了。榴莲、芋泥、茉莉柠檬、栗子、树椰拿铁，还有开心果。还有一个芭乐。哦，还有个芭乐，不留样了哈。我可以换啊。啊，好好好。2块芋泥的。真好。那个还有个这边是茉莉柠檬的。好的。说他不留榴莲就行。2个芋泥。这个吗？开心果的。行。那是梦龙的。这个是栗子的，梦龙的没有了。再来一块那个。这个吗？栗子。对。好的。还能给我分两个？一兜一个。是一兜一个还是怎么着？来2块这个。2个栗子。好的。2个栗子。这是2个栗子，这是生椰拿铁的。我这为啥不够了？啊，要啥的？这个吗？好嘞。没榴莲是吧？没有榴莲。来一个榴莲。来个。